部分就交给党中央处理，那违法的部分司法单位已经侦办。那面对新的议会，那我会不畏险阻，不怕困难，一本初衷，带领市府团队谋市民最大的福利，争取台南市最大幅度的进步。我也希望市民能够做我的后盾，啊，未来市政的推动能够非常顺利。好，大概这样。是的、啊。但是那些。各位谈一下，就是说昨天那个议长啊，那新的议长的学校部分就一直在强调，就是很强势，就是说未来的四年啊，希望市长能够听他的，这样才能够保持一个府会的和谐状况。对这样子的一个喊话，这个有什么看法？过去四年我在台南推动绿色新政，用对的人，做对的事情，心中坦荡，向市民负责，这样的理想跟原则。不会因为议会的变化而有任何的改变。一本初衷，谋市民最大福利，争取台南最大进步。只要市民做我的后盾，这样的目标，我相信我们一定可以完成。市长在脸书上有讲到说，我们面对我们站在这个阳光下，面对的幽暗，所谓的幽暗是怎样的状况？我想，我脸书上面。所报告的基本上是我刚刚跟大家讲的，就是决心朝向向阳的地方迈进，啊，不会因为任何的险阻而有任何的却步。台南一定要继续进步，市民的福利一定要得到最大的保障，所以不会因为任何事情而改变。三庭弄的市政预算或者是民生建设会受到预算很大的影响。我刚刚原则性的话已经都讲了，应该可以回答你的问题。那另外像现在民进党因为这件事情已经开始闹内讧了，你应该怎么看待？因为党中央蔡主席当天已经下来，啊，那中评会也已经在面对这个事情。所有的政治都是从地方开始的。我想这个是美国一个非常出名的政治家所讲的话。过去四年，我们推动绿色新政，革新行政文化。也许这一场选举有另外一个，也许啦哈，这一场议会的选举有另外一个重大的意义，就是议会文化也必须要革新的。啊，所以革新的方案之一，就是我日前所主张的。不管是议会的正副议长的选举，或国会正副院长的选举，都应该本注于民主，向人民负责的态度，用记名投票。这个美国国会议长的选举也是这个样子。目前这样的观念也受到最近台湾高院几个判决法官的这个支持，啊，判决都已经有出来。那我们也很高兴哈，这样的理念啊，也分别得到民进党啊陈菊市长、蔡英文主席以及朱立伦市长，还有陈昌文大律师的支持。啊，我是觉得这一场政务议长的选举，如果可以启动议会文化的革新的话，我觉得应该是会有正面的收获。好，谢谢大家。谢谢。